新的变化。咱一个基督，讲上帝国，一波一波真正会当直直临到。你甲我，咱目睭中也阁看会到上帝国，那敢若真具体，毋是画伫真遥远的所在。啊，上帝国是啥物？因为你甲我，咱伫咧追求迄个上帝国。耶稣讲，我来到这世间，一定要布恁一个搁较水的未来。迄、那个未来就是要带你甲所有肯的人，拢来倒来到伫上帝面前，真侪上帝百姓。啊，这个上帝国毋是一个虚构的，这个上帝国毋是干呐画一个饼。这个上帝国是由于真实在的内涵，但是这个上帝国你甲我咱拢捌去，我们耶稣讲我是对遐来，所以整个的信息的中心就是咧讲这个上帝国。啊，这个上帝国真好去了解，但是伊用一个真具体，你甲我咱看会到，伫咱中间的一个具体来伫咧说明讲上帝国亲像啥。啊，今仔日。从咱三个人带来上帝国亲像，一个主人为了伊的囝儿伫咧办婚姻的宴席，上帝国亲像一个主人为了伊的囝儿伫咧办这个婚姻的宴席。啊，这个到底上帝国亲像安尼？啊，这个上帝国是咧讲啥？我是讲，拜托，总统新的总统上任。也嘛有一挂印象，啊一挂印象，迄个单发出去的时候，发到侪侪人的手，当然毋是真侪人有。啊，无师为迄个新闻，我嘛收了一张，所以我嘛伫遐拍到规个行业倒转来。啊，有真侪人有贴啊，出去啦，收着贴啊的人，毋是逐个人会去，毋是逐个人会去。所以遐我有一挂岗位，特别是伫面顶的遐，遐是拢是 VIP。遐有一挂人，安怎伊要请规矩就是规矩。那上帝国亲像啥？只要一个主人为着伊的囝儿办一个婚姻的宴席，啊，这个主人都是一个国王。哇，这个拄啊一个真水的一个对象，因为伫王统治的国土内面，竟然伊邀请第一波邀请，这拢是贵宾，遐个贵宾有人。未安在邀请，未去就是未去。即讲有即第一批邀请的即个人，发帖啊即个人，安怎样请伊来？讲死到啦，桌顶所有物件拢伫旁边啦，我的宴席拢摆好了，牛甲肥的精神拢来啦，一切拢就变啦。恁就来哦，就来哦。中间讲有一群人，安怎样邀请都唔来。由于耶稣会讲上帝国亲像安尼啦，因为到底这个咱今仔日详细听，才是咧听是，一波一波的邀请，早前第一波贴啊真早就寄出来，若真正有回应的人，伊真早就会把迄个时间记入去伊的卡内内，时间到了。王府遐阁发一群人阁出来邀请，时间到，都爱备班哦，恁都爱来啦，爱准备啦，啥物人会来，啥物人袂来，做一个统计，然后知影讲有一挂人一波一波安怎样请，安怎样请，安怎样请，然后有一挂人伊拒绝，所以有邀请拒绝，有邀请有拒绝，即个讲上帝国亲像即个婚姻的宴席的规定。到最后，伫王的宴席、婚宴宴席，竟然还阁有遐侪空位，所以王真生气讲：，这个人不配，早前受邀请的这个人不配，那安尼来人啊，恁就去街头巷尾，看到人恁就甲邀请，看到人恁就邀请，所以叫到真侪人就出去了。到伫街头巷尾，不管伊是下脚破相的，不管伊是啥物款的背景，拢来拄着人就邀请。因为早前看的迄拢是皇亲国戚，
早前邀请的遐名单拢是有背景的，到最后第三波，到最后这真正这人空位遐尔多，啊，最后的邀请的是我出来到路边，回头行过看到人，你就邀请。这个讲上帝讲亲像安尼，啊，这是一个讲啥？因为上帝国在第一波到的阿伯拉罕了后，阿伯拉罕的子孙为了接受，但是到了在耶稣的时代，阿伯拉罕到耶稣的时代，才有太多人、太多先知，一个一个死在犹太人的手。这拢是阿弥陀佛的子孙，敢是因拢是受邀请的人嘛？正是阿弥陀佛的子孙中间一波又一波起来，害死上帝的使者，才会先知起来一个邀请来啊！恁就倒来到伫上帝面前，唔通搁放荡啦，就倒转来，因为恁的路已经离开上帝受恩啦，就只来倒来到伫上帝面前，定心听伊的声。因为这个到底在讲什么代？这边在咧参加现场，在咧参加总统的上任，我有看到一挂新的现象，就是第一波出来，咱看到迄个舞台的布景，而且第一波出来布景，甲后来呈现的布景，你看到什么有无共款无？有改变无？有真大的改变，所以咱真多是啊，毕业节安尼发一个声，哇！我跟你讲，有一挂教会发动人祈祷，但是咱教会是发动啥？还是发声？因为真多是信仰的生活的中间，祈祷要紧，但是跪落去祈祷，唔是永远跪伫遐咧祈祷。为了去祈祷了，爱搁爬起来，爬起来就是爱行动。祈祷是敬虔的行为，但是爬起来行动是实际，伫咧实践，伫咧要安怎样让拄只的祈祷变作事实，起来起来行动。咱教会不是干呐为了咧祈祷，咱教会是咧强调的上帝国里头爱起来行。所以你看到这个车，它有一挂改变了。内容有一挂真侪物件，嘛听到一挂声，直直改变了。我是长老教会性别主委、性别公义的主委。第一波看到蔡英文新的总统公布迄个内阁，然后我嘛发一个声：你是女的总统，声势伫你的内阁的中间，女性的比例遐尼低，女性的比例遐尼低。然后直直发声，然后开始道歉。用第一波的名单就安尼。啊，有真侪人就用单脚，是话即个女性拢不转入去，所以即句显明出来的是内部减少，女性比例减少，所以道歉。毋忙第二波、第三波，真侪会当阁加真侪女性入来，啊，咱就看吧。有即个声，爱直直发，爱直直发声。然后欢喜的是讲，到目前为止，真侪感觉无应该的物件。人民的发声，和民众有听到，民众有伫咧照人民的声，伫咧调整伊的脚步，我想这是欢喜的事情。然后伫现场伫遐咧看讲，安怎伫咧布局，现场伫遐咧用伫咧东西，台湾即个图书，台湾即个图书，一波一波的人民对外围伫咧刷入来，然后伫即个外口刷入来，咱拢是后壁来遮的人。诶，即个土地原本就真侪原住民，所以这边伫原住民的中间，原住民的元素占真快。诶，即个土地原来的主人唔是咱只后来的，咱袂使喧宾夺主，咱袂使外来感觉直直咧欺负原住民踮伫遮个土地的人，咱爱尊因做 First Nation， 第一波踮伫遮个公民，第一波踮伫这个土地的人民，咱来尊敬伊，因真弱势，咱来保护因。咱来尊敬因，所以即个原住民的元素伫即点真要紧。然后伫遮来的人有真侪无共款的宗教的背景，伫咧住伫遮的，
迄个朱龙洞，闹新南院院长甲伊先生，一个行入去到阮斗阵入去个时，哎呀，我有去，有伫加拿大，我参加加拿大个总会，长老教会总会，有伫电脑去引导，伊甲因互伊请芭比 Q， 所以我斗阵行入去，行到遐看到，哦，遐马代连马代个相啊伫遐。真欢喜，马代百外年前就进入新来出来毕业生，啊，伫遐翕一个相，啊，我做院长的人，我的学生，阮的学生毕业生竟然伫台湾做遐尼大个贡献，信用我伫遐，我经营讲基督的信用，伫上帝要素，嘛就来靠伫这块土地，啊，伫遮一波一波伫咧显明这块土地的人民色彩。然后底下咧讲到2028就是，因为2028这个事件造成台湾真侪人甲人的冲突，迄个无同款的种族的无信心。但是所有报道在讲讲，所有的电视的镜头拢这个都刷屏去，拢无报出来，还是一个现场虽然几分钟，但是迄个都拢刷屏去，所有的电视台刷屏去。迄是一个国家的庆典。然后伫咧讲到这个土地的人民，这个土地的历史，用平铺直叙的方式，当阿直直行过，啊，带到伫未来，咱到即久行到遮，未来咱要安怎行去倒去？遐嘛有一个国家的未来爱行，有一个国家的环境爱走，邀请所有的人，无论甚物款的党派的人，大家人来住一个伫遮。迄、那个要素拢聚集伫遮，所以现场即个历史文化会，现场安排一个会议。恁所有团体有啥物抗议？到目前为止，即个国家、即个社会对恁有啥物款的不平的、无应该的代志，要有一个抗议区，所有的人恁拢会当提你的诉求、提你的抗议声拢伫遐，因为政府不会听。我想这是一个新的一个时代来临啦，因为人民的声。到底政府是咧听人民的声，还是人民爱听政府的声？过去是人民爱听政府的声，即摆是变卦了。即摆是政府爱点点注意听人民的声。我想这个是一个，这个是一个新天新地，毋茫啦。到底几年后、四年了、八年了，台湾真正咱行偌远，咱毋知。但是至少这个门小我开者。啊，互咱看到一个影，啊，迄个影，你甲我，咱就唔通客气，唔通发泄。啊，伫这个遮咧讲到台湾国家的一个新时代时，我又还要提醒一下，台湾国家的命运唔是中国说了算。这边要去 WHA， 迄个邀请函底下去弄一个一中，我甲你讲，因为迄个秘书长是中国人，所以，迄个秘书发的所有贿赂经过伊的手，所以操纵伊人。但是美国随时发声，无任何一个单位会当单独攻击台湾的命运。所以为着反制这个自古以来美国6点5去讲的物件，即马文字化明明讲出来。啊，因为我若是台湾真少数一去到美国国务院听因的声的人，所以。其实未来台湾的路线会哪讲哪清楚，台湾的路线哪讲哪清楚，所以唔免惊就行。咱未来的路线原来是甲日本、甲美国这个民主的阵容徛到底，唔是亲像早前。咱即部也搁伫这个摇撞的中间，伫军旗的中间，咱有6个总统，蒋介石总统。像建国总统、李登辉总统、陈水扁总统、马英九总统、甲蔡英文总统，这6个中间，我敢那蒋介石总统，我无握着伊的手；马英九总统，我无握过伊的手；蒋经国总统，我握过。这个李登辉总统、阿扁总统、蔡英文总统。6个总统，我握4个，应该我在座应该我有人回来吧？啊，伫这个中间，6个总统的中间有3个人，有3个主张我们是中国人，蒋介石先生、
蒋经国先生、马英九先生三个主张，我们是中国人。另外三个主张，我们是台湾人。李登辉先生、陈水扁先生、甲蔡英文先生、蔡英文学者。所以六个总统的中间有三个讲我们是中国人，有三个讲我们是台湾人。在未来，我跟你讲，我们是台湾人的比例会哪来哪紧哪侪原因？我们从中国来，遐一个一个伫死，本土遮伫生，伫出世，人一个真趣味。你伫倒位出世，你就会证明，你就会证明你是倒位人。所以这是为什么我是台湾人的比例哪来哪紧？因为这种是本土生的遮。啊，这嘛为什么？美国的总统选举有一个基本，你无论什么人，大家人拢会，只要你四十岁以上，拢会当选总统。但是一个条件，干呐一个条件，你就要美国出世的人。美国出世的人，四十岁以上，你拢会当选总统。只要无的是，人要选好你，唔安尼尔。啊，那啥，即嘛，一个话，一个话，三个一个话，我们是中国人呢，因拢都会出世。拢中国出世，三个伫咧化工，我们是台湾人的都会出世。这是一个真微妙，这是一个真微妙的。所以莫怪美国，伊这个真简单的定义，因为大家人唔是无头脑。然后我去美国听过遐侪智库，然后我这边到遐个美国国会，然后到国务院的人讲过话，认真清楚甲咱讲一句话。未来的台湾，未来的台湾，我们是要听政府安怎讲，我们要听人民的声，安尼清楚无？足清楚。所以唔免惊，唔免惊讲中国安怎样话，因为伊靠知影讲控制咱袂着啦。这边的潮力足厉害，这边咱的马英九总统要落台前，伊嘛拼啊甲，因为伊知影要输去啦，伊知影要输去啦。所以这我伫内部我看真清楚，迄是一个潮力。真强的焦虑，那不要紧。那是一个，那是一个国家政策方向的遗传。那我这个家今天我要讲的是上帝国。其实咱伫这个家，我咱伫咧讲着一个上帝国，甲一个地上的国。咱人踮伫地上的国，但是地上的国，咱有真多你的脚所踏的所在。基督徒啊，你的脚所踏的所在，啊，会变作上帝国领导的所在。这是耶稣的基督讲。你逐摆基督的时候，你基督讲，我伫天的父，愿你的名声，你的国领导。伫英国教会进入伫天一半，伫台湾进入伫天一半，你遐讲愿你的国领导，伫地面进入伫天。基督徒就是要努力通过咱真少数的人，但是咱要发挥迄个面间的作用。我咱的脚大的所在，咱生活的所在有上帝国的元素，拿着一波一波的邀请，一波一波的邀请。你知道对犹太人，到即久偌济人拒绝？犹太人偌济人甚至甲上帝册记的罗卜，甚至一个一个害死，一个一个关伫监狱。啊，这款的历史在咱的台湾故事太侪了。啊，才会为着台湾更较好、更较好的人，一个一个受害。因为一步一步的邀请，我伫遮先答一个问题：，请问你是第几波的人？你是第一波的吗？请问第一波的人有人是要伫遐无？有，嘛是有人伫遐。只是第一波的人，第二波的人，有人入去，有真侪人伫外口。到底你是第一波、第二波，还是你是第三波？讲起来，去到规日头巷尾，只要拄着人，不管伊好歹，不管伊是甚物款的身份地位，不管伊是甚物款的，拢请来，只要拄着你拢来，像你是第几波？因为在讲到这个最后把门打开的这个，这个有表讲是耶稣的时代。
因为伫上帝的国度内面，过去拢是犹太人专属，只有犹太人才是上帝的选民。来到伫耶稣基督了后，伊规个拢开过。你若乐过过当当的，恁拢通来；你若欢喜的，恁拢通当来。你若羡慕上帝国、上帝旨意，恁拢来。所以，这个到街头巷尾邀请，是对耶稣来开始。所以，咱讲耶稣就是迄个门，伊甲上帝国的门规个甲你用开去，然后伊互你行入迄条路，就是救恩的大路。不是吧？因为想问你，即个有伫即个印象内面无？即个真严肃的问题是，是啊，现在拢真欢喜，真骄傲哦！有啊，阮对阮阿祖，阮就信啊。嘿，伫咱中部即个遮，咱身边拄啊有中华基督教会，拄啊伫南二线来，将福音客伫遮。然后检查为着咱医生来到伫遮，咱的一寡先祖到即摆已经得到，因为因甲你三个斗阵了后，得到福音到即久上久的毋知几代哦，第五、第六，毋知几代哦。即摆问题是讲，像一代一代咱的历史伫咧过，像咱甲咱的厝内人有坐伫遐吗？这是一个严肃的问题。请问你甲你，你若是讲是第一批进来的人，也佫有坐伫遐吗？恁的家族还有偌侪人坐伫遮？还是家族的中间已经有真侪人无伫这个宴席内面？早前的法利赛人上早拄着耶稣，竟然因拢无机会，因拢无机会。尼哥底母，七十个儿孙中间，儿童中间的一个。暗暝偷偷去找耶稣，伊在偷偷去找耶稣，啊，若无用，定也找无路。这拄仔是耶稣的一个，耶稣伫咧讲上帝独亲像啥？耶稣对上帝国遐来，然后伊阮所有的人邀请讲来啊。今仔日若欢喜，今仔日若劳苦为难呐，今仔日若要享过这个平安的，恁拢来，因为伫我内面有平安。恁的羡慕一个新天新地的恁来，我要将一个新天新地给恁。恁的羡慕一个新的画面，有一挂人对你过去的人生真无满意，我紧你来，因为伫上帝国国内面人的性命有可能转变。啊，这个到底是啥人不知道？你去嘛？最后一个问题是讲。才有很多人开始想要请你们。圣经才有一句话说，那个办宴席的主人，后来在那个宴席的每期出来在那里巡的时候，说看到一个人没穿礼服。那么多人受邀请，甚至去街头巷尾临时把人救进来，什么人有穿礼服？临时予人邀请来，什么人有准备礼服？来，这个才来讲，突然就看到一个人无穿礼服，遐侪人拢无穿礼服去到遐。但是，才讲主人出来咧巡的时候，看到一个人无穿礼服，侪人入去，但是少数的人无穿礼服，一个人无穿礼服，迄个到底咧讲什么？上帝国亲像安尼？这个讲到到底是咧讲什么？因为其实这真简单。在迄个宴席，在迄个王宫的内面，其实遐有真侪萝卜，伫遐咧做宽泰的工具。若有人客，家己穿礼服的，伊就真自然；无穿礼服的，伫遐个萝卜随时甲带边下去。王宫有真侪礼服通互伊穿，所以照伊的 size， 照伊肥瘦。大家人提照伊下属的衫，互伊当穿，互伊当穿。所以只要你若入来到伫遐，你家己无扎的，王宫遐有萝卜替你穿，安尼就应该大家人拢有啊。
这并不讲有一个人，伊竟然无像你好。所以，迄个办宴席的主人就问伊讲：“朋友啊，你到这来，为什么无像你好的？”迄个人有话通讲啊无？无话通讲。朋友啊，你啥时来到伫这参加这个宴席？你哪会无像你好的？遐个光景真实。有人是要到伫遐，不管王宫的人安怎样甲讲。不管内面的人安怎样，你甲来啦来啦，只要有礼服通互你穿，迄个人要接受唔接受？唔接受啦！迄个人活伫家己的内面，活伫家己的厝顶的内面，活伫。伊虽然伫个到伫遐嘛坐伫迄个宴席，伊嘛甲人呾呾咧食，但是完全无去接受王宫内面所有配备安尼，伊敢若食伊要食？伊同款我行我素，我想这个是耶稣讲上帝国，亲像安尼。伫上帝国度内面，虽然有人一摆到伫上帝国度，虽然有人一摆到伫上帝厝，就是教会内面，但是毋是大家人一摆到伫遮，大家人遵守这个国度内面所有的期待，所有的信息。领受到的信息，上帝的话不一定大家人会听，上帝期待不一定大家人会遵守，上帝的路幕在遐安怎在咧甲人拜托，在咧甲人说明，有一挂人就是袂听，就是袂听，伊照伊家己，伊完全照伊家己，虽然还佫伫这个背景的中间，由于这伫耶稣的譬喻的中间，虽然真侪无共款的譬喻。但是拢伫咧讲共人看的面，有上帝个亲像。那虽然这个人无形无素，无要听人好评，无要接受人的看面，不管伊不管这个内面有啥物款的规范，但是照常过伊的古性，照伊的古貌照顾。那只爱讲国王就吩咐罗伯来啊，把这个人抓起来。发起来，也等出咧外口个所在。安尼，正伫咧讲着，着伊世间要一个心魔。咱咧讲义甲不义，咱咧讲伫好人甲歹人。我讲加在后壁有一个人生生命到尾啊，也阁有一个心魔。若假使无心魔，若假使上帝国拢无心魔，我伫即个只我要甲人讲，我认为我要做歹人。我要做一个不孝子，我要做一个无职无钱的大伯啊！你想，这世间无职钱的人较好过日，还是有职钱的人较好过日？有职钱还是无职钱？啊？无职钱的人加少好过日，无职钱的人加少。你甲我咧真一挂人，真正伫家庭、伫婚姻、伫咧拼啊，到要死。有真侪代志，咱迄个担，咱阁唔愿放落去，是因为咱内面有一个责任。咱迄个责任，互咱不离不弃的爱，割舍不断的负担。所以对真侪，甚至生落来囡仔无好势，甚至生出来囡仔真正真无听话，真无乖，甚至咱个家庭发生真侪代志。咱也阁欢喜扮演迄个责任，咱讲叫做较专化，讲叫做啥物？叫做甜蜜的，然后叫做甜蜜的负担。迄拢为着疼，迄拢为着一个责任，但是偌济人看到就气散就走，拄着代志就走。我甲你讲，最有责任的人吼，定定爱流着眼泪。他还怎么想？还是要唱着歌，勇敢向前走。无积极的人，天天拢会当过于快乐的日子。有孝的囝，不管咱在老爸老母在衰老的过程，真侪啰嗦，真侪麻烦。有孝的囝，天天互人，搁互时代人背叛时代人，搁互时代人糟蹋骂，天天感觉误会，讲一寡无事三，听甲用耳啊用，搁憋气，嘛是爱搁听，嘛是爱搁放开，然后遐个。走到远远，比伫美国，比伫台北，比伫高雄的遐，
逐摆若转来，咱包一人包，吼、哦，阮迄个囝有够好，有够好咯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外听外上有效的就是迄、那个，吼、哦，你若听到这吼、個，用不甲这老的，你嘛搁用不甲单调，伊又甲牛甲安尼吼，互你糟蹋甲安尼，也搁也搁迄个上好。我跟你讲，家在这世间最后要一个心宽。啊，在这世间后面有一个心怀，咱的性命到尾来，搁转来到一个创造性命的主。我跟你讲，伫上帝国度内面，伫上帝国度内面的一个规矩，伫这个只咧讲要紧，伫咧讲迄个穿衫，其实毋是咧讲倒一领衫。伫这个婚姻的宴席，伫避免上帝的救恩，这个只迄领衫就是上帝的话命。在耶稣基督内面，你有你成做基督徒了，你的人生到这久，你有穿起耶稣的衫无啦？是毋是真正信主了？你真正伫你的生命伫十字架内面成做一个换新的新生命，而啊成做一个基督徒做上帝的子子了，你的心思意念也搁照世间佚佗，也搁穿世间佚佗、世俗佚佗。人是基督徒，但是你的思想观念拢是外口的风俗习惯、宗教的背景，是吗？而且你讲你要换衫，你要重新换一束衫起来，迄束衫是圣洁的，迄束衫是上帝为着你预备的，迄个是上帝国度内面的新衫啊。所以你已经，即摆来讲啊，你有伫遮，你有穿迄领衫起来无啦？迄领衫，迄领衫。规个要写的，就是讲疼，恁要彼此相疼，恁要合二为一，彼此相疼。这件衫你有甲穿落就无啦。那有，不管你是啥，你拢是上帝国内面上宝贵的件事。了咪，你甲你厝内人有交伫迄个宴席内面吗？你甲你厝内人，内人也都有穿起呢啊？婚姻的宴席三天嘛，也是有偌侪人到即马已经离开了。想离开，通常都是真早就接到贴仔遐的人，真早就接到贴仔遐的人，无细伊一个一个离开上帝国，因为他们已经好像不太在乎了。迄、那个婚姻的家庭，规个换新的迄、那个。上要紧的上帝听上帝，规个家庭翻转的迄个因素，到第二代、第三代了后，有真侪人就怎感觉无感觉去啦。人上惊伫点伫听的内面，点伫稳定的内面，到尾怎无感觉，迄是问题。感觉大项拢是外头，我靠我家己，我透个人，就是迄个翻转的原始力量。还有咧？你甲你的囝也搁伫遐嘛？你甲你的家人也搁有穿顶个衫嘛？啊，愿耶稣伫咧甲咱讲，上帝国亲像啥？上帝国亲像一主人为了伊的囝办婚姻的宴席，到处伫咧邀请。啊，即摆已经到是到处咧邀请的时代。注意讲，你甲我咱行入来到伫遮，咱即个每一个礼拜日就是等来甲上帝参加上帝婚姻的宴席的日，所以我请咱来人报销。嘛，注重这个婚姻的宴席，每一个礼拜就请你把这个拢留咧，因为咱转来甲，咱接受这个上帝国的宴席邀请，然后会记得，逐摆过转来时，性命换新，倒转来，同心来记得。我们感谢天父上帝，我有这款的机会甲恩典，伫主耶稣基督的听甲邀请内面，我拢进来到伫遮。耶稣讲，既然你靠背当当来当来一句话，我了令你要安息。那我已经享受这个受邀请嘛，就来坐伫遮安息。根据你予我安息了后，领受的道理了，这个道理变成一块旧纸，直直咧更换我的心性，更换我的思考，更换改变我的心思意念，予我日日亲像你。我来祈祷感谢，靠主的名。